把担子拉杆取出。说话吗？把担子转放上去，然后再把拉杆拧紧。把它扭紧，然后再把管子套住，把扳手扳紧，然后把刀装进去。把插头插上，现在开始操作。操作完毕。可。先把拉杆拿出，再把转子转装上去。用扳手扳紧，再把管子套紧。用扳手扳紧，然后把刀装上去，现在插上电源。开始操作。先把刀剔除，再把管子送上，可能做好了。好，操作完毕。开始了，你过来。把那个拉杆拿出来，然后再把那个转筋爪放进去，再把那个拉杆拧紧，然后再把管子放进去，把扳手扳紧。然后再把刀放上去，
把净燃放进去。现在开始。好了，哎，可以不要倒下。嗯，你不觉得这管子要装好，把这管子拆下来，就这样子。啊，嗯，再拔管。我刀你不要再拆下来，就把这管子拆下来，然后再松开，松开刀片就这样。重新搞。啊，好，我要拆下来，嗯。好，嗯，好，再看看一下。嗯，这是鱼子喽。哎，叫鱼子。地没有。地啥？地啥也不是那样的鱼，地啥也。你过来了吗？那个把我那个他的，就给谁这拨了喽？行行，等一下，就把我们拔了没有嘞？啊？你不要乱。就给开水那个，把开水灌开。操你嘞！操出去！操出去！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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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再把管子放进，再拧扳手，扳紧，再把刀放进，把开关开启，开始操作。重新搞一下，你不能这样，开起来，开关开起来，开起来，嗯，开起来，啊，操作，把刀抽出来。嗯，好，松开了。嗯，
见到没家住。嗯，我问一下。